一提起肺癌啊，不少人心里呢就咯噔一下，下意识呢就会想到猝不及防，一查就是晚期这两个扎心的标签。但是医生在长期随访患者、复盘上千份临床病例之后呢，却戳破了一个被无数人忽略的真相：真正毫无征兆的肺癌呢，其实凤毛麟角。绝大多数时候呢，身体早就在1年前呢，甚至更早就已经通过各种细微的变化呢，悄悄发出了预警信号。那么只是这些信号呢太隐蔽，太像平日里的小毛病，才被大家呢一次次不当回事儿，硬生生拖到了难以挽回的地步。那么为什么这些信号这么容易被漏掉呢？核心原因呢就在于肺脏呢本身没有明显的痛觉神经，它不像胃疼、牙疼那样，一不舒服呢就疼的人坐立难安，逼着你去看医生。肺部的早期病变呢，只会用一些持续、反复、模糊的小变化来暗示身体不对劲。而这些变化呢，又恰好和感冒、咽炎、年纪大了、体质下滑的症状呢高度重合。正是这种似是而非的错觉呢，让危险一次次被推迟，直到集中爆发。那么，第一个需要死死盯住的信号是呼吸系统出现了持续性异常。咳嗽呢是生活中再常见不过的事儿，尤其是老烟民或是长期在油烟、雾霾、粉尘环境里工作生活的人，更是把这个偶尔咳嗽呢当成了家常便饭。但是医生真正担心的呢，从来不是换季受凉后咳个2-3天，而是那种性质发生明显改变的持续性咳嗽。比如以前呢，只是早上起床清嗓子似的咳2下，后来呢变成白天黑夜都咳，甚至半夜呢都会被咳醒，咳得胸口发闷，严重影响睡眠。或者咳嗽的声音变了，从清脆的干咳呢变成沉闷的嘶咳，频率呢也比以前高了很多，咳起来呀就停不下来，喝止咳药呢也不管用。那么与此同时呢，痰液的变化也绝对不能掉以轻心。如果这个痰呢从透明的清痰变成粘稠的黄痰、绿痰，甚至偶尔痰里呢带点血丝、血块，哪怕只有1-2口，也绝对不是上火那么简单。有研究数据明确显示，肺癌患者在确诊前1年内呢，出现过持续性咳嗽和痰液异常的概率呢会显著升高。只是很少有人呢会把这些不起眼的变化呢和肺癌这些大病呢联系起来。那么第二个极易被当成小毛病的信号呢，是长时间难以恢复的声音嘶哑。嗓子哑了，大家的第一反应呢都是上火、感冒，说话太多，觉得多喝水、少说话，吃点润喉糖呢，休息几天呢就能治愈。可是如果声音嘶哑呢持续2-3周，甚至1个月呢都没有好转，而且越来越严重，说话呢像捏着嗓子一样费劲，甚至发不出声，就必须提高警惕了。这是因为呢，支配声带活动的喉返神经正好要从胸腔深处穿过，那么一旦肺部某个区域出现病变呢，这种压迫或侵犯这条神经，导致声音嘶哑。那么这种嘶哑呢，有个很明显的特点，通常呢不伴随喉咙肿痛，也没有多少痰，只是单纯的声音变粗变哑。吃普通的咽喉药呢也毫无效果，所以呢更容易被忽视。那么医生在复盘病例时发现呢，不少肺癌患者早在确诊前好几个月呢，就出现过这种莫名其妙的嘶哑，只是呢都当成了普通咽喉问题，随便吃点药呢就糊弄过去了。第三个要高度警惕的信号呢，是反复千言不愈的肺部感染。有的人呢1年到头总在得支气管炎、肺炎，吃点消炎药症状呢就暂时减轻了，可是没有过多久呢又复发，而且每次感染呢都精准的发生在同一个肺叶或肺段。刚开始呢症状可能不重，只是轻微咳嗽、胸闷，但是恢复时间呢一次比一次长，吃药的效果呢也是越来越差，甚至需要输液呢才能勉强控制。那么这种情况呢，问题往往不只是单纯的细菌或病毒感染，而是肺部局部的结构呢已经发生改变，通气和引流功能呢受到了影响。简单说就是肺里那个地方藏污纳垢，成了病菌的常驻窝点，才会反复发炎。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不能只靠消炎药物治标了，一定要进一步做胸部 CT 检查，深究根本原因。医学统计显示啊，部分肺癌患者在确诊之前呢，都曾多次因反复肺部感染就医，却没有能及时找到真正的病根儿。那么除了呼吸系统的问题，一些全身性的说不出具体哪里不对的表现呢，也常常被大家忽略。这类信号的典型特点就是你说不清自己哪里疼，但是整个人的状态呢，就是一天不如一天，浑身不得劲儿。比如长期呢感觉浑身乏力，以前买菜爬楼梯轻轻松松，那么现在走几步路呢就觉得喘，连做家务的力气呢都没有，食欲呢明显下降，以前爱吃的红烧肉、糖醋鱼呢现在看都不想看，吃几口呢就觉得腻得慌，甚至闻到油烟味呢就反胃。体重呢在没有刻意减肥、没有节食的情况下呢，短短1-2个月呀就掉了5-6斤，甚至10几斤。衣服呢都是松松垮垮的，
晚上睡觉呢还会出虚汗，严重时呢能把睡衣、床单浸湿，醒来之后呢浑身冰凉，再也睡不着。那么这些变化呢单独看确实很难和肺部联系起来，但是如果短时间内集中出现，就别再简单归结为年纪大了。尤其是不明原因的体重下降，很多人呢一开始还觉得瘦了挺好，殊不知啊，这往往是身体代谢紊乱的危险信号。有数据表明啊，不少肺癌患者在确诊前1年内呢，都出现过不同程度的非计划性体重减轻。那么还有一个容易被误判的信号是骨骼或关节的异常疼痛。那么中老年人呢，一出现肩背痛、腰痛、关节痛，第一反应呢就是劳损、骨质增生、风湿。觉得年纪大了都这样，自己贴贴膏药，揉揉按按就过去了。可是如果这种疼痛呢没有明确的诱因，没受过伤，没干过重活，没做过剧烈运动，而且疼痛位置固定，还会越来越严重。那么从隐隐作痛变成刺痛、钝痛，甚至疼的呢晚上睡不着觉，吃普通止痛药呢也不管用，就不能再自我安慰了。因为肺部的病变呢，尤其是靠近胸壁的肿瘤啊，或者是已经发生转移的肿瘤呢，可能会通过神经牵扯或者直接侵犯骨骼，引发这些部位的疼痛。那么临床上就有不少患者呢，最初因为肩周炎、腰椎间盘突出去骨科看病，做了一堆理疗，吃了一堆药呢都没有用，最后才发现病根呢竟然在肺部。说到底啊，肺癌之所以显得悄无声息呢，并不是因为它完全没有信号，而是这些信号呢太容易被日常经验掩盖。我们总习惯呢用过去的经历解释当下的不适。以前呢咳几天就好，年纪大了难免累，熬夜多了呢就会嗓子痒，却偏偏忽略了最关键的一点，症状的变化本身。那么如果症状的频率、强度、持续时间都和以前的小毛病不一样了，那就不能再套用老经验。当然也必须强调，出现其中某一个信号呢，并不代表一定是肺癌。医学呢从来不会靠单一症状下结论，而是要看症状的组合、发展趋势，再结合个人的风险背景，比如长期吸烟史、家族癌症史、职业暴露史等。那么真正需要警惕的是多种异常症状同时出现，或者是某一种异常呢持续存在，逐渐加重。尤其是这个高危人群，更要对这些身体的提醒呢保持敏感。肺癌的治疗效果呢和发现时的分期息息相关。早期肺癌呢不仅治疗手段更多，而且生存质量和生存时间呢都和晚期有着天壤之别。很多人延误呢就诊，不是因为没有症状，而是因为没有重视那些不起眼的症状。那么医生反复强调早发现早诊断，并不是要让大家恐慌，而是希望大家呢学会区分可以再等等和不能再拖了。那么肺癌呢从来不会等到剧烈胸痛、呼吸困难才找上门，那些持续不愈的咳嗽、久不见好的嘶哑、反复复发的肺部感染、莫名的乏力消瘦、原因不明的骨痛，都是在身体发出的救命警报。那么这些变化呢单看可能微不足道，但是放在一起啊就值得你认真对待。跑一趟医院做个胸部 CT 检查，也许呢会有点麻烦，有点费时间，但是和可能付出的健康代价比起来呢，这点麻烦呢真的不算什么。学会倾听身体的声音，不忽视不恐慌，才是守护健康最稳妥的方式。好了，那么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本视频内容啊仅为科普参考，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建议或是治疗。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我是安兰，咱们下次再见，拜拜。